小杰安心食堂线上直播，分享料理，还有抽奖活动，欢迎朋友们这位来到老店。今天的直播是与圣塔丽塔橄榄油合作的，所以只要朋友们完成四个指令：第一，到小杰的粉丝团按赞；第二，到圣塔丽塔橄榄油的粉丝团按赞；第三，分享本篇直播并设定公开；第四，在留言处 tag 两个朋友，并且留言快来抽奖哦。完成指令就可以参加由圣塔丽塔橄榄油举办的抽奖活动哦。奖品是什么呢？大的小的哦，奖品啊，就是我们这一瓶新鲜冷压初榨橄榄油，一瓶一共有两个名额，欢迎朋友们踊跃参加。那今天呢，我们当然啊，就是要用这个新鲜冷压初榨橄榄油来入菜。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料理呢，就是意式培根蛋面。那主要的材料呢，就是有我们的培根哦，然后鸡蛋、意大利直面，还有黑胡椒粉。那最重要的啊，就是我们的橄榄油。为什么用说它很重要呢？因为这道那个意式培根蛋面啊，它主要的培根呢，哦，它用的是那个猪颈肉。那猪脖子的肉呢，它比较肥，然后口感比较就是爽脆，可是小姐买不到。那即便买到啦，我们家的薇薇姐她不喜欢就是吃太油的这个白肉哦，所以呢小姐一样用一般我们就是在超市或是我们市场上面买得到的培根，然后把它切成小块，买比较瘦的部分。那油脂的部分啊，我们就用到我们的橄榄油来补充。那我们这个新鲜橄榄油很厉害哦，它这个啊是新鲜采收后清洗烘，叫风干了哈，风干压榨到没有过滤哦，到包就是包装，有就是榨油然后包装，24小时之内完成，所以呢它非常非常的新鲜哦。那因为它没有过滤的关系，所以它的那个抗氧化物的含量特别的高哦。如果朋友们呢有去到成品的话，你们就可以看到这瓶油哦，在货那个就是货架上可以找得到哦。那当然，如果需要的朋友们也可以上我们的连结哦，直接就网络上面购买也是很方便的。那稍微看一下朋友们的留言呢，我们就来开始我们的料理了。哎 ，Hello， 大家晚安，好久不见哈、哦。哎 ，Lucy 晚上好。哎。云城哈、哦，云城晚上好，嗯，那我们呢、啊？之前呢、啊，小杰不会煮意大利面，自从会煮意大利面之后啊，吼吼，真的比我去菜市场呢的几率，就是我去全联买或是家乐福找那个意大利面的次数啊，比我去菜场买面的次数还要多了。其实意大利面呢，它的就是它的材料呢，跟我们一般的那个我们常吃的那个白面的材料不太一样哦。它对我们来讲身体也会比较健康，然后它的口感呢有点偏，虽然有点偏硬，但是我们可以借由我们就是煮的时间哦，然后来让它就是适合我们习惯的口感哦。那我们现在就是煮一锅水，好，我先把水端过来，哦，一锅水，好，稍微把它开火哦，然后我再跟大家讲这个意大利面的比例。开个火哦，等我一下哦。哦，吓我一跳！大家看得到了哈、哦，小杰换新手机哦，为了就是大家看得比较就是清楚哦，换了手机之后，它的那个叫什么，画面又比较广了、哦，所以看得到下面了哦。我们今天呢准备的那个分量大概1到2人份哦，看家里面就是食量的大小哦。比例是这样，100公克的意大利面就是1000cc 的水，然后7公克的盐哦，这是比例。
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呢是200公克的意大利面，所以呢我们锅子里面呢加入2000cc 的水，然后等到水滚之后啊，我们再加入那个2小匙的盐哦，让它就是煮这个意大利面。那因为我们这个意大利面呢它等一下要吸附我们那个油啊，所以呢我们在煮的时候啊，这个水里面呢不用加油哦。如果你加了油呢，你就会妨碍它去吸附那个锅里面油脂的那个就是能力哦。所以我们在煮面的时候呢加盐就可以了，不用加到油哦。那现在我们等它水滚哦，我们来介绍其他材料。刚刚我们培根有介绍过啦哦，然后鸡蛋呢我们用到的是2颗的分量。那这个鸡蛋啊，因为我们的意式培根蛋面呢，它的蛋的部分啊，它其实是半生熟哦。什么叫做半生熟？就是我们利用锅里面的余温让它拌，所以你在吃的时候呢它会有蛋的滑口的感觉哦。所以呢我们的蛋的选用上面啊，最好使用的呢是有机的鸡蛋哦，这样我们在吃的时候啊才不会就是细菌感染哦。因为我们这个蛋呢是等于是半生熟的蛋哦，没有煮到全熟哦，所以这个蛋的选择的方面啊要就是比较谨慎一些。然后这个蛋呢我们一般会放到冰箱里面保存，对不对？稍微把它放到室温哦，不要让它太冰，不然你等下拌的时候啊，它会就是有时候虽然是半生熟，但是你太冰的话呢，你在拌的时候啊会太生哦，有时候我们小朋友会吃不习惯。好，我们现在水呢稍微微滚了哦，看得到哦。那我们现在呢可以把我们的那个意大利面，哦不对，我们要先加我们的盐。哎 ，Hello Angel 啦，好久不见哦，家里缺油哦，记得赶快来抽奖哦。哦，我这个锅子哦，我其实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牌子的，因为是我那个料理比赛的时候啊得到的奖品哦，所以就是奖品呢拿到之后啊，就把外包装拆掉之后，就赶快把它放到我的那个战利品的柜子里面去了。所以其实小姐也不知道它这个是什么牌子的哦，就是有兴趣的话呢，我等到结束完之后，我就把它翻过来，搞不好它屁屁下面会有那个厂牌的名称哦。那现在水滚了呢，我们加入2小匙的盐哦，我们比例呢就是100公克的盐，那个100公克的意大利面，加上1000cc 的水，然后加上7公克的盐，那我们1小匙呢就大约7公克哦，所以呢我们就是200公克的意大利面，我们加入2小匙的盐。那现在加进来之后呢，我们剩下这边的部分呢、要取200公克哦。看一下，算一下，如果啊你们把比例记起来了之后呢，我跟你讲，相信啊你会跟我一样叫弃暗投明吗？吃这个比较不会胖，真的。如果像我一样就是喜欢吃面的朋友，真的意大利面呢对我们来说的话就是比较不容易胖哦，比相较于白面的话。那我们把它放进来之后呢，就稍微让它就是散开哦，散得不是很漂亮哦。现在就是等它软，然后让它下去。锅具很方便，对，这个面呢煮好之后啊，你不用锅具就直接把它捞起来就可以了哦。哎，玲玲，好久不见，好、耳环哦，耳环有，哎，对。今天也是在那考虑要不要戴耳环哦，因为我脸太长哦，不戴耳环的话呢，就看到我一张大脸哦，对，然后就考虑很久，就是嘿，对，对 ，Angela 缺油，我知道，快来抽奖哦。哦，我们刚刚呢忘了做一件事情哦，就是面放下去之后呢，你要依照包装上面的指示哦，下去就是计算那个煮的时间哦。那我们这个面呢，他建议我们啊是煮11分哦，11分钟呢就是我们它差不多可以煮软的程度，它中间是没有夹心的。那如果朋友们要吃到那个夹心的感觉的话呢，你可以就是计时大概约9分钟，因为我们等一下进去那个锅子里面的时候，其实速度很快哦，大概就是1-2分钟就差不多拌好了哦。那如果说你要吃软一点的部分呢，像我们家的小朋友呢吃软不吃硬哦，陈先生也是吃软不吃硬，那我们呢就稍微就是煮11分钟到13分钟都是没有问题的，因为自己吃哦。
好，我们现在呢，让那个水微滚之后呢，把面下去，让它可以接触到那个水。好，这时候，有，我有计时，因为我每次啊，就是按了之后呢，我都忘记按那个开始哦，所以就很好笑。那现在我们就是大概还有八分多哦，让它煮一下。那现在我们可以来做我们的那个炒料的部分了哦。稍微收拾一下桌面。那我们今天要用这个油啊，我来教朋友们开一下这个油哦。这个油呢，它因为它是那个没有过滤的油哦，所以它会有那个果肉的成分在里面哦，那相对它的抗氧化物的成分呢就会比较高。那一般呢，我们的油啊，它都是玻璃瓶装，对不对啊、哦？我们这个圣塔丽塔的新鲜初榨橄榄油呢，它呢是铁瓶的，就是铁盒的包装哦。那在开的时候啊，它这边有两个可以就是开口的部分呢，这个环呢，你稍微把它拉起来，好，往上拉。哦，大概这样翘起来哦，有没有哈、哦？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往上提，哦，很轻松的就可以把它往上提，哦，把它提上来之后呢，它就有一个高度了。那我们等一下在倒油的时候啊，它就不会就是倒的不好哦。那这时候就可以把它转开来，哦，这样呢就可以把我们的油倒出来了哦。好，稍微把这个放起来。炒我们的料，好笑了，我瓦斯好像没了，真的，等我一下。我那个煮面锅子呢，放到边边去哦，放到另外一个锅子煮，一样 OK 的哦。那它慢慢煮到时间停哦。那这个呢，炉子呢，我稍微换过来。稍微看一下抽油烟机哦，有点开始流汗了。好，我们取一个炒锅，因为我们现在来炒我们的料哦。哦，好像看不太远哦，我把它移近一点。应该可以看得到啦哦。好，那锅子里面呢，我们就倒入大概50cc 的油。我倒出来给朋友们看这个油的那个颜色哦。在倒的时候呢，你稍微晃一下，因为它那个下面会有那个沉淀的那个果肉哦。然后大约倒50cc 进来。好，有没有？我们这个油的颜色呢，它有点偏绿色，对不对？啊，这就是我们那个橄榄的那个果肉的颜色哦。那这个如果你要是就是稍微就是尝它的话呢，它会有一点点的苦味，然后一点点的那个胡椒粉的辣味哦。哦，为什么？因为它没有经过过滤的很，就它是经过那个摇晃把杂质给就是去除哦，所以呢，它可以保留到那个橄榄的那个天然的风味哦。所以你在即便你是凉拌的话呢，或是煎煮炒炸都很适合的哦。那我们就把这个油呢加进来，它这个发烟点啊，可以到190度哦。所以呢，也拿来炸东西的话，其实是 OK 的哦。那如果你拿来凉拌的话，也是非常的棒的哦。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把我们的培根哦，培根大概100公克哦。然后把培根呢煎到有点微焦哦，现在就是让它泡在那个橄榄油的里面。
们这个就是盖的时候呢，就把它盖起来哦。然后呢，一般来讲，我们如果天气太热的话哦，小杰还是习惯放到冰箱哦。那不然的话，一般的话，这个橄榄油呢，它避免呢就是温差太大哦，也会影响它的油品哦。所以一般的话，会建议我们放在室温就可以了哦。那我们高雄实在是太热了哦，所以小杰就是有些油的话呢，还是会放到冰箱。如果开过的话，我现在有没有那个培根哦？培根就是让它煎到它有些天然油脂释出，然后跟我们的橄榄油混合在一起。那等一下呢，拌面的时候啊，就会很香了哦。那现在呢，我们可以稍微准备等一下要就是的鸡蛋哦。那这个鸡蛋呢，一样我们用分蛋法把它打开来。等它煎的时候，我稍微回一下朋友们哦。哎，好漂亮的颜色哦。那个橄榄油的颜色呢，它就是绿绿的哦。就是我们每一天啊都要吃好的油。哦，北部下大雨了，高雄还好哎，高雄就是毛毛雨。刚刚那个对，外面有点点下雨，我还叫欢青哥去帮我把摩托车牵进来哦。哦，我的黑金炉哦，我的黑金炉呢？哎 ，Adi 晚安哦。我的黑金炉呢？因为这个锅子啊是炒锅，所以呢，我炒锅的部分啊没有办法使用，它没有办法就是受热哦，黑金炉的部分。所以呢，小杰就用那个那个随身的瓦斯炉哦，哦，让它煎出它的那个天然油脂。那我们现在就是把蛋呢。鸡蛋打出来之后呢，你可以先把一颗蛋黄盛出来哦，等一下可以那个摆盘的时候比较好看。哦，我们把一颗蛋黄取出来。哦，现在那个培根啊超香的哦，让它呢有点焦色。我现在感觉油的分量还蛮多，对不对？这个啊，有一半的部分呢是我们的那个圣塔丽塔新鲜冷压初榨橄榄油，就是好的油啊，我们每天都要摄取。那如果可以摄取好油的时候呢，身体可以吸收好油，身体也会更健康哦。那这个培根呢，它也是天然的油脂哦。所谓的好油啊，就是真材实料哦，叫做好油。那如果你要是用到那种化学，或是就是我也不太会形容哎，叫便宜的油吗？那当然身体摄取多的话，对身体也会造成就是肝肾上面的负担哦。那如果我们平时的时候啊，多摄取好油的时候呢，对于我们细胞上面的修复啊能力啊也会很好的哦。哦，我小鸟闻到香味，然后想进来里面，嘿，又是它的鸟毛。哦，我们现在那个就是已经微焦了哦，那我们就可以稍微把火给关掉了哦。等我们的面呢，时间到，面呢还有25秒哦，稍微看一下朋友们的留言哦，好险吃饱了哈、哦，这个超香的。哎，云龙晚上好。对，没瓦斯。对，这油超棒的。这油呢，就是虽然就是单价呢比较高了一些哦，可是呢，它说实在的，它对我们人，如果你不要这么多的油的话呢，你可以稍微把它弄出来一些些哦。就是每天早上早餐的时候呢，你可以稍微就是凉拌啊、哦，或是煎鸡蛋哦做早餐。那午餐的时候，我觉得每一餐都可以用。如果你不想要吃太多的油，但是你可以每一餐均匀的摄取好油，很好。那我们现在那个时间到之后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面啊倒进来。哦，把它稍微倒进来之后呢，
可以加一些些的煮面水。哦，有没有？它那个就是面条呢，它会吸附那个油。刚开始看很多，对不对？可是现在面条吸附了之后啊，就不觉得多了哦。它那个新鲜的橄榄油啊，它本身呢有一个果香的味道，然后吃的时候呢，你也不会觉得会腻口哦。如果你用到不好的油呢，吃的时候你就觉得哦，就呀，如果我跟你讲，这个橄榄油呢不会。那现在倒进来之后啊，你稍微就是加入一大匙的煮面水哦，让它进行乳化。等一下呢，这个油的部分呢，它就会有一个油脂哦乳化的感觉，大概两大匙哦，那它可以帮助这个面条跟我们的油脂呢，可以均匀的那个混合在一起吸附哦。好，这个可以稍微放到边边来。那这时候呢，我们还有一个调味的部分呢，盐的部分就没有加了，因为煮面水本身就有盐分哦。我们要加我们的黑胡椒粉，哦，你可以用那个就是黑胡椒粒下去现磨哦。可是呢，就是因为它这个黑胡椒粉的部分啊，它有脱壳了，所以呢，如果你在风味上面很就是看你习惯的风味，这个是有带壳的哦。你在加的时候呢，它会就会有那个哦，有没有黑胡椒粉的那个壳在里面哦？那有时候你在吃的时候呢，就会觉得有些些的辣辣的哦。那你也可以加黑胡椒粉哦，黑胡椒粉的话呢，风味也是很好的。那如果家里面没有黑胡椒粉的话呢，你可以加白胡椒粉哦，也是没有问题。只是说黑胡椒粉的话，风味上面跟白胡椒粉是有一些些的不同哦，因为那个黑胡椒呢，它是比较新鲜的黑胡椒粒哦下去制作的，就是烘干之后然后下去制作的。那白胡椒粉呢，它是比较成熟的白胡椒，胡椒哦，然后成熟之后呢，把它脱壳，所以白胡椒粉比较贵哦。哦，有没有？现在就是刚加两大匙进来之后呢，那个面呢就完全吸附了哦。那这个时候就可以把火给关掉，把我们刚刚的鸡蛋啊，抓到了，他就一直在那边看我那边煮面面啊，他想吃鸡蛋，每次我只要打鸡蛋哦，他就在旁边等着。有没有？这个是两颗蛋的量，我们把一颗蛋黄拿出来，然后这时候呢，我们火已经关掉了哦，锅子里面呢没有，就是没有再加温哦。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鸡蛋加进来。哦，有没有觉得很眼熟啊？其实呢，我们在小的时候啊，经常煮这样子的面来吃哦，只是那时候没有培根，然后我们都叫这个叫做鸡蛋面。我们就是会把面撒好之后呢，鸡蛋跟酱油混合。哦，然后把它拌成那个鸡蛋面，然后好的时候呢，再加一些些的葱下去混，那个增添风味哦。那这个今天我们介绍的呢是那个意式培根鸡那个蛋面哦，就跟我们小时候吃的不太一样。我刚刚温度有点高，所以呢现在蛋黄的蛋白的部分啊，它有一些些的变熟了哦。那如果你要是在吃喜欢吃敢吃深一点的朋友呢，你可以等它温度再降一些些的时候呢，你再把它倒进来。那个面的部分啊，呈现啊就会比较更滑口哦。那我们家的小孩呢，他就是怕吃油，也怕吃生哦。哦，有没有现在感觉有没有觉得哦，超香的感觉，就好好吃哦。我们现在把它盛盘，然后在盛盘之前呢，我们要准备我们的那个，就是这个是 Gouda cheese， 它这个本身呢也有一些些的咸味哦。那因为一般来说的话呢，这个 cheese 啊，它会跟蛋啊混合，然后再拌进来里面。但是我怕太咸啊，所以我就把它变当成调味哦，用调味把它当成调味料，就是等一下摆盘好了之后呢，再把它戳在上面了。那现在我们稍微把它摆盘。哦，有没有？感觉就好好吃哦。面呢半生的哦，所以呢它很就是会滑口的感觉。那你说这个是一人份还是两人份？我跟你讲，其实我一个人也可以把它吃完哦，只是最近呢就是装胃小啊，有没有？
好，稍微放一些培根上来培点缀。然后一些些的，我们刚刚有先穿烫一些那个花椰菜哦，配色。朋友们比较容易看哦。然后呢，我们刚刚的鸡蛋哦，刚刚有一颗就是生鸡蛋，把它放上来。咦，想溜？哦，把它放上来哦，有没有感觉比较漂亮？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那个 Gouda cheese 呢，就是cheese 比面多的概念了，然后再加一些些的胡椒粉，再加一点面好了，哦，这样感觉呢，哦，就非常的美味咯。那我们今天的那个意式培根拌面就完成咯。哦，有没有感觉看起来好好吃啊？哎，我小孩刚好回来了，可以叫他上来试试看看哦。小文姐，好香哦，好香吗？哎，我今天获最佳，你今天获最佳哦。然后小安说明天全休。哦，真的哦，有叫薇薇姐来试试看看哦，转圈给朋友们看哦，有没有觉得很漂亮啊？那个 cheese 呢，它遇到热之后啊，它就会稍微融化了哦。那你在调味上面呢，你就是你可以依照你的个人喜好下去加那个 cheese 的分量啊，因为 Gouda cheese 它本身就有那个咸味哦，所以就是在加的时候呢，你可能需要吃到酌量哦。那我们现在请薇薇姐哦来吃啊，我先拍张照哦。你是要用那个封面的？对对对，用封面的，来。好亮哦，很亮哦，啊，因为那个这样才会亮啊。感超好吃的，超好吃的哦，你先吃。跟他说 hello， 跟他说 hello。嗨，薇薇姐吃一下，我吃里面的，也可以啊，那边可以啊。果然还是锅子里面的比较好吃。明明也在吃。对啊，明明也在吃。有人在偷吃啊？怎么那么吃？好吃吗？嗯。可是里面没有 cheese， 外面才有嘞。难怪我觉得不够甜。对啊，好，所以就是 cheese 在这边。你可以整盘端起来，要吃比较好。对，这样有咸吗？还是不够？嗯。有吗？还好。啊，面会太硬还是太软吗？不会，刚刚好。刚刚好啊，会有就是太油吗？不会啊，好吃吗？好吃。好吃吗？嗯。好，拜拜。拜拜。那我们今天的那个就是意式培根蛋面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了。那有时间的朋友们也可以在家里面试着做做看哦。那别忘了我们今天的直播啊，就是有抽奖活动哦，所以呢只要朋友们就是完成指令呢，就可以抽这个圣塔丽塔新鲜初榨橄榄油的奖品哦。哦，欢迎大家踊跃参加。最后一瓶吗？没有，楼下还有，你要吃的话楼下还有。薇薇姐好，那个 Ellie 姐姐跟你说好，嗨，好，那今天呢，抓不到他哦，我来跟他，请他跟他，那今天直播呢就到这边结束了，希望大家有一个愉快的晚上，拜拜。